世界上最奇怪的10种动物第1期，花样繁华的世界，孕育出千奇百怪的动物。它们有的菊花长在脸上，少年就白了头；有的堪称针灸小能手，脸部按摩全覆盖。它鼻子上的花瓣在跟你打招呼，这究竟是画蛇添足，还是真龙现世？长着龟壳，头却缩不进去的龟见过吗？光着菊花的蝎子，或者这些完美的伪装高手们，你听说过吗？飞到你脸上的蛇，医美失败的羊，这些开挂的动物还有什么独特之处？今天就点赞订阅后，一起参观阿军动物园吧。第10名，星鼻鼹鼠，这是会用鼻子跟你打招呼的鼹鼠。不过它们不会正眼看你，因为它们眼睛看不见。它们奇特的鼻子感受能力堪称世界第一，22条触手上都覆盖着数千个微小触觉感受器，加上闪电侠的速度，1秒钟内鼻子能触碰12处不同地方，在脑海中建立起整个洞穴的3D 立体影像，并且它能在120毫秒内识别出某样东西是否可食用。如果蒙上眼睛，你可以仅靠鼻子判断出吗？拥有9阴白骨爪的它们还是打洞小能手，时不时还顺路吃根辣条。作为每天得吃掉自己2倍体重的大胃王，这显然不够塞牙缝，于是决定出趟远门，扑哧冲进水里，秀起鼻子水中变味的神技。只见他们在小小的湖里，在小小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。可至于怎么在水里开盲盒，主要还是靠鼻子吐出的气泡，这能帮他辨别和定位猎物。果然，只要是金子，没有眼睛都能发光。第9名，白面粗尾猿。少年白了头，莫悲切，因为你脸上还有翘臀。虽然长得是磕碜了点，但上帝给你关了一扇门，也会打开一扇窗。栖息在毒虫满天飞的亚马逊雨林里，它们拥有一项开挂的能力，那就是堪比平头哥的百毒不侵。至于为什么不怕毒，也是因为它们长期在雨林里受到外来毒素的攻击。正所谓打不倒你的，就会让你变得更强。白面粗尾猿经过魔鬼般的训练，才有了今天想吃啥就吃啥的能力，甚至是能把毒素变成自己身体所需要的营养物质，将毒素进行利用。拥有钢筋铁胃的它们，因为消化速度太快，也有不少烦恼。通常吃了上顿，一会就饿了，为了不挨饿，2小时就得加1次餐。每天不吃个11顿饭，就跟没吃东西一样。他们一生不是在吃，就是在吃的路上。同时，他们也是标准的模范丈夫，一生只认一个伴侣，会跟异性白头到老。虽然初见已是白头，雄性会外出打工，养活一家老小，哪怕妻子嘎了，公园也不会再找新欢。第8名，非洲巨型千足虫。先生，做按摩吗？手管够的那种，保证给你前所未有的体验。他们是按摩界的扛把子，也是千足虫界的体型第一，最长可达40厘米，直径4厘米，黝黑铮亮的身体有一节节的环状花纹。平时喜欢成群生活在阴暗潮湿的地方，喜欢吃落叶、腐殖，这让农民伯伯可不太喜欢。不过我想你应该也不会喜欢。为了保护自己不成为美味的辣条，它们身体会分泌难闻的液体，并且有毒性，鸟和家禽可不太喜欢。那效果估计跟鲱鱼罐头有的一拼了。不过就这体型，家禽来了估计都敢勾肩搭背吧。他们真遇到比自己强悍的对手时，会装成一坨奥利给，企图臭晕对手。喜欢这些按摩小妹吗？他们的寿命足够提供10年的服务，所以国外很多地方也把它当作宠物饲养。不过按摩过后记得清洗干净，因为螨虫和它们是共生关系，所以通常在身体各部位都有不少螨虫。第7名，3只石龙子。你敢信？画蛇添足就在眼前。
这究竟是蛇劈了腿，还是蜥蜴出了轨？或者说是传说中的龙？其实它们是一种主要生活在澳大利亚的蜥蜴，之所以画了这些健壮的腿，是因为喜欢隐蔽在狭小的缝隙里活动。蛇的行动模式更合适，腿反而成了累赘，所以就退化了。这些小腿本身没有力气，你可以当作是它们卖萌的武器。这些处于进化中的家伙十分怪异，大多数生物是无腿向有腿发展，而它们却相反。同样在进化的还有它们的繁育方式，胎生和卵生竟同时可以在石龙子身上出现，也就是说在同一胎里同时出现有蛋壳的和没蛋壳的宝宝。这种方式是人类目前唯一的一次发现。其实产卵和产崽有着巨大的生理结构差异，基本不可能同时出现。这些过渡物种就像进化过程中的一张张照片，见证了奇迹的发生。第6名，蛇颈龟。缩头乌龟这个词对这哥们不再适用，因为这个家伙可不懂得退缩，从一出生便是昂着骄傲的头颅走完龟生，可谓脖子一甩，纵横四海。它们在世界各地都有分布，生活在淡水中，对气温比较敏感，只在22度以上时才会进食。头部最长，甚至可以达到龟壳的2倍。虽然头很长，但却是乌龟中的短命鬼，平均只能活30年左右。而别的龟把主人给送走了，自己还能活蹦乱跳。最搞笑的是，这家伙居然是为了模仿蛇吓退捕食者，把头弄得这么长。这或许就是你以为的始终是你以为，因为头太长，龟壳就成了摆设，反而使得它们极易被捕食。活生生的给各位老铁们展示了一波反向进化。所以说，能伸能缩的头才是好头，你说是吧？第5名，叶尾壁虎。它是动物界的隐藏达人，因其尾部酷似一片树叶而得名。它们主要分布于澳大利亚，不仅看起来奇怪，而且体型也比普通的壁虎更大，有些个头可以达到30厘米。它们的皮肤上覆盖着褶皱，使得它们可以和周边环境融为一体。这些壁虎在野外时喜欢待在树干或树枝上，而饲养的时候则没那么多讲究，毕竟咱条件不允许啊。不管什么地方，它们的小脚都有一吸之地，脚掌上的吸盘可以吸附在任何地方，包括玻璃。它们是夜行动物，当暴露在阳光中时，它们的瞳孔会收缩，跟猫有点像。它们的牙齿一共多达300颗，是目前已知牙齿最多的陆地脊椎动物。第4名，达尔文蛙。听到这个名字，你都能想到，它们肯定不走寻常路。它们是动物伪装牛人，这一点显然可以从形态上看出来。皮肤上的褶皱和不规则的花纹，使得它们看起来就像一片树叶，不靠近看还真难以发现。同时，有别于其他蛙的，还有它们的尖嘴，估计做医美都没法这么尖吧。有时候遇到眼尖的，伪装不管用，他们就会现场表演翻肚皮装死。你看不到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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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直到安全后再活过来。达尔文蛙是目前已知的陆地上唯一由雄性生娃的脊椎动物。雄蛙怀孕后变大的不是肚子，而是喉咙，确切地说是声囊。它们会吞下雌性产的卵，当卵长成小蝌蚪时，小蝌蚪们会进入雄性的声囊，以卵黄和声囊的分泌物为食，直到长成小青蛙。怀孕时，雄性无法再发出叫声，而且声囊内的小蝌蚪蠕动时，雄性的喉咙也会跟着浮动。长到差不多大的时候，就会清一清嗓子，一口把它们吐出来。所以它们算是世界上最负责的奶爸了。第3名，拟蟹，也被称为尾蝎，这一点可以从它们光秃秃的翘臀可以看出。如果不仔细看，还真的和小龙虾有些像。说它是蜘蛛，可它不会织网；说它是蝎子，可是没毒针。可以说爹不疼娘不爱，2个的优良品质一个都没留下。它们在热带区域分布较为普遍，
通常生活在落叶、石堆里。和正常的蝎子不同的是，它们平均只有 1.2 厘米的大小，而正常蝎子基本可以达到10厘米。尽管名字听起来吓人，但它们对人类没有威胁，因为它们并没有毒针，唯一能用的就是那击无力的钳子。挺适合拿来做针灸的。一般雌性在怀孕后，肚子外部会出现密密麻麻的琥珀色卵，等待宝宝们的孵化。如果密集恐惧症，请快进。一些喜欢吃害虫，比如臭虫、苍蝇、毛虫等，同时也会捕食其他小蜘蛛。第2名，飞蛇。蛇虽然可怕，但人们至少能选择避开。但如果一条从天而降的蛇对你贴脸开大呢？其实有不少会滑翔的生物，最典型的就是蜜袋鼯和飞鱼，但它们都有个共同点，就是两侧有翼状的翅膀能增加下降时的空气阻力。从结构上来讲，蛇是这个世界上最不可能会滑翔的生物。那这些家伙是如何做到的呢？这些家伙大多生活在东南亚，平均可以达到 1.2 米。它们大多喜欢生活在树上，通常要达到另一棵树或地面会采用滑行模式。飞蛇会旋转肋骨，使得身体变得扁平，增加空气阻力，并且在空中依然会采用 S 型走位，这能让它们保持平衡，而不是像一根辣条一样垂直坠落。通常滑行最大距离是7米，飞行速度达到每秒10米左右。虽然人们在森林中对它们防不胜防，但据报告称，该蛇的毒性并不强，被咬后最多也就疼痛、嗜睡或头痛，通常几天内就能恢复。第1名，高鼻羚羊。俗话说丑则生变，经过医美的它们鼻子是高了，但貌似成了医疗事故。事故过后会有故事，这鼻子同样也有。夸张的鼻子也给了它们开挂的功能，比如仅靠嗅觉就能感知天气的变化，让它们趋利避害。加长的鼻通道能过滤更多空气中的粉尘，并且还有调节温度的功能。高鼻羚羊种群里跟我们人类一样，也是以高鼻梁为美。雄性鼻子越高，就能娶到更多的媳妇，还不收他们彩礼。高鼻羚羊分布于一些中东地区，在中国新疆、甘肃较干旱地区也有踪迹。奔跑速度极快，时速可达每小时100公里。即使是刚出生5至6天的幼体，奔跑的时速也可达30至35公里。它们是耐干旱能手，有草的情况下能长期不饮水，只在缺乏青草的干旱情况下才寻找水源。这些动物目前数量极少，在国内基本是半散养方式保护起来，是一级重点保护动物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屏幕前的你还见过什么奇怪的动物？在评论区告诉大家吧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赞订阅支持阿军，也可以进入主页，里面有更多精彩视频等着你的翻拍。那么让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